18那年，我成了少爷的通房丫鬟，他每夜都要我伺候。20岁，他要娶妻了，怕我恃宠而骄，他打了我30个巴掌，然后将重伤的我关进柴房，饿了3天3夜。在少爷和徐小姐大婚当天，我拿着火把点燃了我的小院。从今往后，世上再无青路，只有三花。三花，跳下来，我带你走。世子爷，不好了！青露姑娘的院子走水了。她又出什么幺蛾子了？想在这时候博取关注？夫君，青露妹妹许是心里委屈，不如去看看吧。不必，她谋害主母，擅妒争宠，简直无法无天，滚出去！她的事不必再报。若是她敢闹，就绑起来打一顿板子。是，世子爷。夫人温柔贤惠，只要她以后用心伺候你，你不会为难她的。早不死晚不死，非要这时候死，真晦气。左右兄长也不在意这贱婢了，随便埋了吧。青露人呢？叫他出来见我！那是我送他的簪子。青露，你醒醒，你睁开眼看看我，我不罚你了，我再也不罚你了。少爷，10年前我们相依为命，说好要在一起一辈子，可曾想过我们会有今日？青露，我饿，继母的人把馒头抢走了。哼，跟着少爷混，3天饿9顿。少爷，你等着，我去给你弄吃的。少爷看，有鸡吃了。青露，以后只要有本少爷一口吃的，就不会叫你挨饿。等我有了钱，一定让你吃香的喝辣的，不再受一丁点委屈。少爷，给你要的书。你哪来的钱？我省下的月里银子。少爷是个争气的，自小博览群书，以后一定能做世子。青露，这府里只有你对我好，等我长大了，一定会好好。我终于是世子了，你想要什么，我无不允。奴婢想要500两银子，脱离奴籍，出府嫁人。青露是有了心悦之人吗？5岁那年，我跟我们村的狗蛋哥哥说好了，我会帮你查。那狗蛋已经娶妻生子，父慈子孝，他身边没你的位置了。原来我执念的一切，早就成了一场笑话。这是哪里？我怎么会在这里？银子我给你，奴籍也给你脱了，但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的同房。这个和我相依10年的男人，我竟第一次觉得如此陌生。狗蛋哥哥既然娶妻生子了，我的心也就死了。不过这世子爷出手倒真的大方，1个月伺候10天，上1休2，工资还高，就当是找了个包吃包住的活计吧。青露姐姐，世子爷说今夜要过来歇息。今天本是我的休息日啊，看在银子的份上，去把那件粉色衣裙熨了，再把那只碧玉簪子找出来。青露，你今日真美。下月初5，
我会与世子妃成亲。奴婢知道了。那是我的表妹，徐家嫡女。我派人打听过，她温柔贤惠，是个能人的。成亲后，你莫要像以前一样没规矩了。只要你老实伺候她，她不会为难你的。温柔贤惠，能容人，少爷，你还是太不了解女人了。表嫂，这位就是哥哥身边最得力的青露，快叫她过来给你敬茶认认脸。请徐小姐用茶。真是个伶俐的姑娘，怪不得夫君总提起你。好烫！好你个下贱的东西，主子还没进门，你就敢下此狠手？不就是瞧着我家小姐性子好，才如此不将她放在眼里？青露，你大胆，敢伤我未来的嫂嫂！来人，给我赏她30个耳光！奴婢没有，那茶并不烫。二妹妹，别这样，青露妹妹许是手滑了，你就饶了她吧。表嫂，你就是太善良了，打，重重的打！周承安，这就是你说的温柔贤惠。少爷，他一定会看出来的，这茶根本不烫。雅儿，你可有事？伤得重不重？已经上过药了，并不大碍，只是这位妹妹应当不是故意的，夫君你便饶了她吧。让你受伤，便是她的错。主母还没进门，你就敢如此放肆？少爷，奴婢没有，是他自己。闭嘴！雅儿生性纯良，难道还会诬陷你一个通房不成？哥哥，这贱婢平日里就仗着你的宠爱没规矩，今日若不严惩，日后嫂嫂如何治家？来人，将她关进柴房，让她好好长长记性。是。少爷，别打我，我有鸡腿。青露，你偷鸡被打了20个板子，疼不疼啊？少爷，只要你不爱喝，我被打死也值了。青露，你记着，以后只要有我一口吃的，就不会叫你挨饿。等我以后有钱了，一定让你吃香的喝辣的，不再受一丁点委屈。嬷嬷，求求你，我想见见少爷，我发热了，哪怕给口水喝。见世子，世子正陪着徐小姐赏花呢。世子说了，就是要让你长记性，你就受着吧。周承安，原来你也会记性不好。死丫头，还想跑？少爷，是你吗？青露姑娘，是我。青露姑娘，快喝了这药。萧护卫，世子爷还是怕我死在这里，脏了国公府的地儿，派你来施舍了。世子爷下令，谁都不准管你。这药是我偷偷熬的。除了周承安，这世上竟还有人不顾性命的救我。萧护卫，你为何要帮我？我们素不相识。三花，你真的不记得我了吗？你怎么知道我的本名？当年在村头，那个说要攒钱娶你的狗蛋，你忘了吗？周承安说你已经娶妻生子，父慈子孝了。这些年我一直在找你，得知你在府里成了世子的通房，我才混进来当了护卫。我没娶妻，我
在等你，三花。原来他这10年的坚守，竟全毁在了周承安的谎言中。世子爷说了，青露姑娘在此禁足思过，每日3餐会有人送。姑娘就在这儿抄写佛经，为未来的世子妃祈福吧。祈福，好，我抄。3000两银子，托集文书，够了。三花，马车已经备好了，就在城外。狗蛋哥哥，等周承安大婚那天，我们走。好，我陪你。青露，你可知道错了？奴婢知罪，愿一直在此为世子妃祈福。以前是我太娇惯你了，竟让你这般不懂规矩。这几个月我都不会再来看你了，你好自为之。好自为之。周承安，这次我真的如你所愿，再也不烦你了。青露，今日之后，你若敢乖乖认错，我便再宠着你。狗蛋哥哥，火种准备好了吗？按照你的吩咐，这院子里的枯草堆里都埋了油，火一起，没人能冲进来救人，他们只会以为你烧了吧。这10年的罪，我不想带走一丁点。世子爷，不好了！青露姑娘烧起来了，火太大，根本扑不灭呀！夫君，青露妹妹定是心里苦极了，才出此下策。您快去救她吧，妾身等您。他又想博同情，为了争宠竟不惜纵火，滚出去！那个贱人的事不必再禀告。哥哥，青露那个丧门星早不死晚不死，非要这时候死，真扫兴。是他让你这么说的，为了争宠编这种谎话。爷，真的烧没了！我们在里面发现了一具女尸。青露，你不是在闹吗？你起来啊！夫君，已经3天了，青露妹妹已经走了，让她入土为安吧。走？她去哪儿？她就赖在我怀里，哪儿也不准去。哥哥，你疯了！为了个贱婢，你竟然自降身份去挖土！滚！谁再敢辱她一个字，我便杀了谁！青露，这里是我们第一次见面的地方，你就守在这儿，等我忙完了，就来陪你。2号桌的红烧肉来了。三花，慢点跑，别累着。累什么？比起以前在国公府没饭吃的日子，现在的日子甜得像蜜。只要你想吃，我给你买一辈子。狗蛋哥哥，这3年来，我总觉得像做梦一样。这不是梦，以后你再也不用翻墙钻狗洞，再也不用看任何人的脸色。
以前我的目标只是吃饱饭，现在我想和你有个家。京城的那些人应该已经彻底忘记我了吧？周承安，你这个不孝子孙，竟然亲手送亲生父亲上断头台！你是为了那个贱婢吗？竟然勾结外敌，陷害家族！父亲、舅舅，青露死的时候，你们可曾想过他是陈家的功臣？既然你们容不下他，这国公府便一起陪葬吧！斩！斩！青露，你看，害你的人都死了，可是你在哪儿？爷，查到了，南方的一个小镇，有一位开餐馆的老板娘，长得极像。备马，现在就走！五师傅娶娇妻，老板娘变子喽！一拜天地！且慢！你是什么人？敢来闹五师傅的婚礼？滚出去！真的是你，青露，还好你还活着。青露，跟我回京吧，我已经报了仇，我许你皇后之位。少爷，你就当青露已经死在那场大火里了吧。我知道错了，当初罚你是因为……少爷想说罚我是为了保护我，让徐小姐觉得我不是你的软肋。少爷，这种保护要了青入半条命，青入已经死了，现在站在你面前的是三花，我的狗蛋哥哥在等我。少爷，我会幸福的，也祝你余生安好。三花，大夫说你这肚子大的出奇，怀的双胎定是两个调皮鬼。这几日你哪儿也别去，就在家歇着。我哪有那么娇气？以前在国公府，大冬天还要跪在雪梨里洗衣服，现在顿顿有肉，觉睡到自然醒。我已经觉得是在蜜罐里了。以前受的苦，我这辈子都替你补回来。三花，以后咱们的孩子，绝不叫他们受半分委屈。记住了，你们是京城里最好的接生婆。将军放心，老婆子们定当竭尽全力。去吧，就按我交代的说，若他母子有半分差池，你们也不必回京了。青露，这一关我陪你过。逃荒，瞧你们这手心，可不像干粗活的。狗蛋哥哥，留下他们吧，出门在外都不容易。这些人的身段做派，分明是京城宫里出来的。周承安，你终究还是放不下。三花，我不生了，咱们不生了，你一定要好好的。不好了，大出血，产子无力，娘娘，夫人的气要断了。老天爷，若要索命，便索我的命，让他活下去。夫人，快含着！一股温热的力量顺着喉咙，瞬间走遍了全身。
这不是好好的吗？他们说这些是感谢咱们的收留之恩，这也太贵重了。狗蛋哥哥，别追了，收下吧。这些药材就当你这10年照顾我的报酬。周承安，从此以后我们两清了。时光荏苒，16年转瞬即逝。3号桌的狮子头，肖掌柜，你动作倒是快些。来了来了，催什么？这肉得慢火炖才入味。娘子，你先喝口茶润润嗓子。盘根不稳，再练100次。长风，你是要接管武馆的人，不可懈怠。我想去边关。大将军周承安一人一马破千军，那才是真英雄。不准再提那个人，老老实实当你的武士。爹，这小镇的武馆有什么好管的？教一群只会绣花拳头的学生。你这混小子，能守着这方圆之地，护着你娘和平安，就是最大的本事。那小子今日又跟我提去当兵，三花，你说他是不是察觉了什么？孩子大了，心野了。长风这性子像极了当年的，像周承安。狗蛋哥哥，别怕，他只是他自己，是我们萧家的儿子。爹娘，长风去闯天下了，待我功成名就，再接二老享福。这逆子，我非打断他的腿不可！别追了，狗蛋哥哥，这孩子随我，认准的路，撞了南墙也不回头。进城，大将军，我周长风来了！16年了，青露，你的孩子该有这么高了吧？哟，这哪来的细皮嫩肉的小白脸儿，长得跟个娘们似的，也敢来这北境吃沙子？小子，爷这双靴子脏了，你给爷舔干净，这锅肉底子也就赏你了。萧家武馆弟子周峰在此，谁还想让我舔靴子的，尽管站出来！周峰，你也太牛了！胡子那可是杀了3个北蛮子的老兵，你居然3两下就把他放倒了。你爹到底是干什么的？我爹是个开武馆的，脾气臭得很。他说，男人流血不流泪，若是在外面被人欺负了，就别回南方的家。你娘肯定舍不得你。他只会一边骂我爹教坏了孩子，一边往我包袱里塞满肉干。娘，你说京城有个叫周承安的大英雄，我现在就在他的军营里，等我立了功，一定亲口告诉他，我娘叫三花，是全天下最好的娘。大将军，新兵营出了个奇才，刚才那阵仗您也瞧见了，这小子姓周，单枪匹马挑了胡子100人小队，身法诡谲，不像军长路数。这双眼睛，这股子不服输的拧劲儿，简直和他一模一样。新兵周峰参见大将军。你
你叫周峰，哪个周？回将军，周而复始的周。家住何处？父母可还安好？家在南方，父母恩爱，开了一间小餐馆。将军，您问这些与末将杀敌有关吗？南方餐馆。从今日起，调入本将的亲卫营，由本将亲自操练。若是跟不上，便滚回你的南方去。末将一定让将军满意。手抬高1寸，晃一下，加1个时辰。将军，我已经站了3个时辰了。末将来边关是杀敌的，不是来练战桩的。杀敌？就凭你这3脚猫的定力，上了战场，北蛮人的快马一个冲锋就能把你踩成肉泥。想报国，先学会怎么活下去。这大将军莫不是疯了？对我一个新兵下如此狠手，难道我哪儿得罪他了？青露，你若是看见我这么打你的孩子，一定会恨死我吧？可我必须让他变强，强到没有任何人能伤他半分。大将军，这周峰虽是奇才，可您这练法，就是铁打的汉子也扛不住啊！您瞧瞧他那双手，虎口都震裂了。他的命，比全军将士的命都贵。去，把我房里那盒西域进贡的生鸡膏拿去给他，就说是你给的，别提本将。是。我这辈子欠的债，总得换个法子还。臭老头大将军，等我哪天武艺超过你，非把你那白胡子一根根拔了不可！这骂人的调调，真像他。敢喝吗？好辣！将军，酒我也敢喝，命我也敢拼，您到底为什么要针对我？周峰，你长得很像我的一位故人。是您的夫人吗？听军中老兵说，将军您这些年孤身一人，连个通房都没有。难道那位夫人过世了？她没死，她只是不要我了。青露，她曾经是我身边的一个丫鬟。我8岁进府，她就守着我。我饿得快死的时候，她去偷鸡给我吃，被打得半死都不肯出卖我。后来我当了世子，我以为给她锦衣玉食，给她通房的名分就是对她好。将军，您这想法，我娘说，女人要的是尊重，不是施舍。您那是把她当成金丝雀养的。哈哈哈哈，尊重，好一个尊重！16年后，竟要你这个毛头小子来教我什么是尊重。她说她想出府嫁给青梅竹马，我极度的发疯，我骗她那人已娶妻生子，我强行占了她，我以为这样就能留下她，结果她在大婚之夜放了一把火，把所有的一切都烧成了灰。那后来呢？您找到她了吗？找到了，她确实过得很幸福。她嫁给了那个她爱的人，开了饭馆，儿女双全。她站在阳光里对我说，她现在叫三花。将军，您说什么？她叫什么？她说她叫三花，多俗的名字啊，可那是她最喜欢的自由。周长风，如果有一天你见到一个叫三花的女人，记得我生是欧承安这辈子最后悔的事，就是那个冬天的清晨没放她走。青露，青露，青露。将军，北蛮合围已成，若要突围，必须有一支精锐敢死队从侧翼断其粮道，但这简直是九死一生，谁去谁就回不来。末将周峰愿领500亲卫，奇袭北蛮后方。胡闹！你一个入伍不到半年的新兵，懂什么奇袭？给本将滚回去守营门！将军教过我，狭路相逢勇者胜。您这几月的特训，不就是为了这一天吗？难道将军看不起我周长风？
风出事，绝不能。将军，您拦不住他的。那小子的脾气跟您年轻时一模一样，您越拦他越要去。与其让他偷偷去，不如多派些高手护着。他若出事，我死后有何颜面去见青露？这孩子，他是我在这世上唯一的念想。传令下去，把本将那件天蚕宝甲拿给他，告诉他，若是带不回那500兄弟，他也别回来了。这是大将军的贴身宝甲，大将军说了，你要是干死在战场上，他定会把你的尸首拉去喂狗。臭老头，嘴硬心软。将军，末将一定活着回来。程峰，绝不能让你有事。将军，粮道断了。闭嘴！本将不准你死，听见没有？太医，全军的。这伤口的位置，竟然和16年前我在法场受的那一剑一模一样。青露，这是宿命吗？对不起，孩子，是我没护好你娘，现在又没护好你。他在哭，为了我这个小小的小卫。周叔叔，长风，你醒了，哪儿疼？快告诉叔叔。将军，你认识我娘，对吗？不仅是认识那么简单吧？他只是个故人罢了。长风，腰马合一，这招横扫千军，力道不在臂，而在腰。再来一次。将军，您没必要亲自教我，这些招式亲卫统领也能教。统领教的是杀人技，本将教的是保命符。周峰，本将这一生无儿无女，这套周家枪法，你若不学，便要断绝了。将军这枪法也姓周？这枪法原不姓周，可那人姓周，我便想让这世上最厉害的功夫都随了他的姓。长风，为将者不仅要勇，更要谋。你性子急，像极了你娘年轻时候。将军，您这几日提了我娘不下10次。您说她叫三花，可我娘从未跟我提过京城有个叫周成康的朋友。她自然是不愿提我的，于她而言，我不算朋友，算是个孽缘。那您对我这么好，是因为愧疚，还是因为您还在肖想他？混账！这种话也是你能说的？去，滚出去负重跑30圈！将军，您这又是何必？既然想认，直说便是。认？我有什么资格认？如今又有什么脸面抢走他的儿子？能看着他长大，护着他封侯拜将，我就知足了。这孩子真像他呀，连跑起路来的背影都一模一样。再快点儿！长风，战场上没有人会等你站稳。若你今日输给这12人，明日便不用去领那先锋印了。杀！横扫千军！将军，末将赢了。长风，从今日起，
我不只教你杀人，还要教你如何玩弄权势。赢了这12人不算什么，回了京城，你要赢的是那吃人不吐骨头的文臣武将。长风，从今日起，我不只教你杀人，还要教你如何玩弄权势。将军，这太重了，末将不过一介偏将，受不起。本将这一生，仇家比朋友多，财富比亲情厚。长风，这些东西我带不进棺材，也不愿留给那些狼心狗肺的周家人。你拿着，这是你娘应得的补偿。将军，您总说补偿，您到底欠了我娘什么？是这16年的音讯全无，还是当年的那场大火？大火烧尽了过去，却烧不掉债。长风，回京之后，封赏的事我会替你周旋。你要记住，你的姓是你最后的底牌。周峰啊，大将军这是把你当亲儿子，不对，是当成了这辈子的寄托在培养。这些年，大将军府冷冷清清，连个猫狗都没有。自从你来了，将军才像个活人。副将，大将军当年在京城，是不是真的很坏？坏，在权谋里没有好坏，但他对你娘确实是坏透了。他想留住那道光，却亲手吹灭了它。如今，他在你身上拼命想把那光再聚起来。我蛮族亲贵，周长风，挡我者死！这一枪是我当年被困国公府时自创的绝招，我从未教过他，他竟自悟了。难道这血脉里的戾气真的压不住吗？将军，此子日后定是大秦战神。闭嘴！传令下去，全军突击，配合周峰收割残局。绝不准让他再受半点伤！本将教你的是兵法，不是让你去送命。若你死在这里，本将如何向你那远在南方的娘交代？将军，您怎么比我爹还啰嗦？我是周家的兵，周家的兵就该死在冲锋的路上。再说了，我立了功，您不是该奖励我吗？我爹交个周家。奖励？哈哈哈哈哈！等回了京，我要在京城最好的酒楼摆一桌，请将军喝酒。我要让我娘知道，他儿子没给他丢脸。好，回京。因受周封为讨逆将军，甲金1000两，赐宅邸1所，着大将军周承安亲护其回京受封，钦此。谢主隆恩。将军，我当官了，我真的当大将军了。只是个将军，离大字还远着呢。将军，您尝尝，这是我娘临走前给我塞的，说是北京冷，这肉能壮细血，我一直舍不得吃。说是北京冷，这肉能壮血血，我一直舍不得吃。你娘亲手腌的？那是，我娘的手艺，整个南方小镇没人不夸。她说这肉要选五花膘，
用柏树枝熏7天7夜。好，确实是好手艺。将军，您怎么哭了？咸猪肉太咸，风沙太大了。长风，回京之后，你娘会来看你吗？会的，我寄了家书，娘说她哪怕走烂10双布鞋，也要来看我穿官服的样子。青露，我就要见到你了，以一种连靠近都不配的方式，再看你一眼。哈哈哈哈！叫啊！哈哈！你要来京城了，为了你的孩子，你终于肯踏回这个伤心地。青露，这一次我绝不让你皱一下眉头。长风，这是你第一次去京城，那里的雪比北京的要轻，要凉，却也更脏。我不怕，有将军在，哪里去不得。有我在，你才最危险。青露，三花若是知道我带你去那个漩涡，怕是会恨死我。这就是京城，果然繁华。16年了，这条街我们曾一起走过，你在哪儿？你是不是已经老了？戴上了老花镜，在那个小饭馆里忙碌。爷，查到了，老板娘和小武师已经进了京，打算住在离城东不远的天安客栈。什么？他进京了？是为了来看周少爷受封的。听说他还带了当年在南方腌制的腊肉。腊肉，他最拿手的。老李，去给长风准备最好的院子，再派人守住客栈，绝不准任何人骚扰他。若是徐家那些残废敢动一下心思，我要他们的命！平安客栈，那是当年我第一次带他出府吃糯米糍的地方。老李，你说他是不是故意的？爷，许是巧合。16年了，娘子怕是早就忘了那些琐事。忘了好，忘了才不会疼。香，真香，尤其是睡着时微微蹙眉的样子，简直和青露一模一样。谁？大将军，本将来看看你是否懈怠，明日需打起12分精神。将军大半夜不睡，就为了看我睡相？将军，您最近真的很像我爹。我爹？你爹？萧逸吗？他平时如何待你？爹平时很凶，教武功从不留情，但他会趁我娘睡着，偷偷给我上药。娘说，爹这辈子最骄傲的事，是把娘从火海里、从地狱里带了出来。地狱？地狱？原来我在他心里一直都是地狱。三花，这地儿变了，以前那家包子铺没了，现在盖成了这么大的酒楼。咱们看完长风受赠，连夜就走，好不好？16年了，狗蛋哥哥，你看，那边的槐树都长这么粗了，
以前我翻墙出去买书，少爷总是在树下等我。小心！青露姑娘。全福管家。姑娘，您还活着，真好。老国公府抄家后，老奴就流落街头了。可大将军疯了。他当了大将军，复了仇，有什么好疯的？他这16年没娶妻，没纳妾，将军府里至今还供着一个牌位，上面没字，可大家都知道那是给谁立的。爷每天晚上都去那个烧焦的小院坐着，有一回下大雨，爷抱着一根烧黑的房梁不放，喊着青露的名字，吐了好多重血，全京城都传大将军中了。程承安，你这是在演给谁看？我已经走出来了，你为什么要把自己溺死在过去？客栈周围的暗卫撤掉一半，别让他察觉。还有，他最爱吃东街的糯米糍，买一些放入店家的厨房，说是店家赠送的。爷，您这又是何必？既然就在眼前，见一面吧。只要能感觉到，他就在京城的空气里。我就知足了。狗蛋哥哥，你看，那是长风，那是咱们的儿子。我就知道这臭小子行，看那威风劲儿，像我。青露，那是我在国公府困了他10年，从未见过的身材。他笑了，为了长风笑，为了萧逸笑，唯独不曾为了我。怎么了？累着了？大哥哥，刚才在街上，我总觉得有一道影子跟着我，那感觉很像当年的少爷。别怕，咱们长风现在是讨逆将军，他周承安再大的官也动不了咱们。明日见完孩子，咱们就走。对，咱们走。这京城的风吹得我心冷。青露，你终于回来了，哪怕是为了孩子，我也要让你知道，现在的我能护住你们母子一世无虞，哪怕你依然恨我入骨。陛下，周峰将军虽立有战功，但其出身乡野，连族谱都说不清楚。若骤然封为讨逆将军，恐难服众。微臣建议先赐金银，官职在役。李大人，你是觉得北京那几万颗蛮人的脑袋还不值一个将军头衔？大将军，下官并非此意，只是例行公事。长风在塞外浴血奋战时，你在京城喝花酒，他那一身伤疤就是最好的族谱。本将话放在这儿，谁敢挡他的路，就是挡本将的路。将军，刚才在殿上，您没必要为了我得罪李大人。末将功劳在身，不怕他们说。长风，我不准这京城里有任何人轻看你，哪怕是一句流言也不行。将军，您对我好的有些过头了。因为你值得。长风，今晚去平安客栈见见你娘，告诉她有个好儿子。给萧夫人请安，老奴是大将军府的，奉命送些南方运来的时令鲜果。大将军府，萧逸别开门！滚回去告诉你们将军，咱们三花命薄，
销售不起这些金贵玩意儿。爷说了，夫人若是不收，他便在将军府门前跪着。他这是在威胁我！16年了，他周承安只会这一招吗？周承安，你给我滚出来！你把长风带进京，现在又围着我不放，你到底想做什么？青露，我就在你看不到的地方，我只是想护着你，不让徐家那些余孽惊了你。躲躲藏藏算什么英雄？周承安，你要是还有一点良知，就放过我们母子。他老了，可他骂人的样子还是那么动人。老李，我是不是真的错了？爷，您当初骗萧逸说他娶妻强纳青露姑娘，这一步错，步步错。长风是他和萧逸的孩子，我看着他的脸，就像在看我这辈子的报应。可我控制不住，我想抱抱那个孩子，我想听他叫我一声。这里的布局竟然和16年前的小破院一模一样。16年9月，青露，今日下雪了，你那儿冷吗？16年冬，看到一个少女，眼睛像你。周承安，你这个疯子！别哭，青露，这些东西我本想带进棺材的。周承安，你以为这样我就能原谅你吗？你把我困在这10年，现在用这些东西困住你自己16年，你到底想让我怎么样？我没想要你原谅，我只是找不到活下去的理由了。青露，我复了仇，我当了将军，可我回头一看，这世上只有我一个人。长风是个好孩子，我教了他周家枪，那是你的幸，我把他教成了英雄。青露，你杀了我吧，把命还给你，好不好？周承安，命是我的，我不要你的。你若真想赎罪，就护长风一世平安。狗蛋哥哥，你看长风，他长得真像你。是啊，长风这孩子没白等。周承安害我全族，便拿着小孽畜祭旗！大将军，你疯了！三花，那是他该还的。将军，这毒虽然不致命，但伤及救急，您这身子怕是再不能上战场了。不上就不上吧，长风没事就好。周少爷在门口跪着，非要见你，让他跪着，告诉他，救他是为了大秦的栋梁，不关私情。爹，今天大将军为了救我，别叫他将军。长风，我问你，你是不是想认他当义父？爹，您这是怎么了？他是我的恩师，更是救命恩人。救命恩人，他那是赎罪。长风，你知不知道，你娘当年差点死在他手上？这16年，他是害得咱们家破人亡的仇人。爹，你到底在说什么？这话还是让你娘来说吧。长风，打开它。你这些东西我不能收，你还正当壮年好好养病，北京还需要你。北京有你就够了，这些不是给你的，是给三花的。当年我从他手里抢走的安稳，现在连本带利还给他的孩子。你到底图什么？图个死后闭眼。记着，不要让你爹知道这些东西的来历，就说是皇上赏的。那狗蛋儿脾气硬，若是知道是我的，定会扔了。三花娘子，
爷说他不配见您，他说他现在这副鬼样子会惊了您的梦。他还有多久？太医说，就这1、2月的事儿了。爷这些年全靠一口气撑着。这是南方的陈叶草，熏在屋里，能让他走得松会些。别说是我给的。长风，我好像闻到了16年前青露在小院里煮面条的味道。爷，您若是想吃，我去给您做。不必了，谁都做不出它的味道。爷，老李，你退下吧，我想歇一会儿。青露，你还在呢。娘，您告诉我，您告叔叔，大将军他到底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为什么他看我的眼神像是在看一尊活祖宗？长风，他不是你叔叔，他是16年前把娘关在柴房里等死的人。他是那个为了娶权贵女子，打了我30个耳光，让我给他洗脚的少爷。在北京，他把自己的保甲给了我，在寿丰眼礼上，他替我挡了毒箭。娘，如果他真的恨您，为什么要对我这样？因为他后悔了。长风，他这种人的后悔是这世上最恶心的东西。他害死了一个青露，就想在你的身上赔一个将军回来。他给你的不是提携，是沉重的枷锁。长风，听你娘的，咱们姓周，是随你娘姓。爹，你早就知道是不是？所以你才一直不让我练那套周家枪。一边是教我兵法，为我挡箭的恩师，一边是含辛茹苦，视我如命的爹娘。这就是娘待了10年的地方，这就是那个让她宁愿纵火自尽也要逃离的地狱。这儿以前很美，春天的时候，海棠花开得像红色的雾。青露最喜欢坐在树下给我缝护膝。别提我娘的名字，你不配！周承安，你杀了我外公，打了我娘，把她关进柴房自生自灭。现在你凭什么在这怀念她？我配不上她，我知道。长风，这一剑你若想刺下去，我绝不还手。我这一生确实该死在青露的孩子手里。你以为我不敢杀你？你以为你给了我兵权，给了我前途，我就会认你这个害死我娘少女梦的仇人？我没想让你认我，长风，我让你姓周，是想让你继承周家的荣耀，而不是周家的罪孽。我这一个辈子复了仇，握了权，可我回头看去，这废墟里只有我一个鬼。你确实是个鬼，你把自己活成了鬼，还想把我也拽进这阴沟里。我爹教我做人要顶天立地，你教我做人要权谋算计。周承安，你输了，输得彻彻底底。是啊，我输了，输给了那个连名字都吐得掉渣的狗蛋。长风，你没事吧？那混账有没有伤你？爹，我没事，咱们回家吧。我想回南方。好，咱们回家。这京城的烂地方，咱们一刻也不待了。周大将军，这16年你在京城呼风唤雨，可你知不知道？长风生病的时候，是我背着他跑遍10里8乡寻医；他练功受伤的时候，是我一针一线给他包扎。你给他的金印再沉，也抵不过我给他煮的一碗热汤。小姨，我给了他大将军的未来。去你的大将军！那是你想让他当大将军，因为你这辈子除了杀人什么都不会。你给他的未来是冷冰冰的算计，我给他的未来是热腾腾的烟火。三花当年选我，不是因为我比你强，而是因为我把他当人看，而你只把他当成你的影子。当人看。长风，娘知道你心里难受。那周承安虽然是个浑人，但他对你的栽培是真的。你若想留下承袭爵位，娘不怪你。娘，
他留给我的不是爵位，是诅咒。我看着他在废墟里哭的样子，只觉得恶心。我要跟爹娘回南方，我要亲手拆了那个武馆，重新盖一间大的。听见了没？咱们儿子出息着呢。三花，明早城门一开，咱们就走。大将军，北境副将反手勾结蛮人，长风少爷若此时离京，朝廷定会怀疑是他带走了军机，到时候不仅少爷没命，他们一家也难逃一死。爷，你的心脉已经裂了，不能再动气了。取我的甲胄来，再传密旨给长风，命他即刻带兵平乱。长风需要一场能让他封侯的泼天大功，只有这样，他回南方后，皇上才不敢动他。既然长风不想要我的周家印玺，那我就送他一个能护他一辈子的封号。娘，对不起，边关乱了，我是大秦的将，我不能走。长风，你是为了边关，还是为了那个躺在将军府等死的男人？我不知道，但我看见他亲手写给我的兵法最后一页只有一句话：护住你娘。娘，他这是在求我活下去。去吧，老子教出的孩子没有当逃兵的道理。三花，咱们在这儿等孩子回来。周承安，你到底还要算计到什么时候？连死都要让他记着你的好吗？跟上去，别让他发现。长风若是遇险，那便用我的命换他的路。周峰，你那个便宜师傅快死了，没人能救得了你，受死吧！阁下是何人？守住你的侧翼。躲开！前辈！跑！别回头！周承安，你是不是有病？为什么要跟过来？谁让你救我的？别哭，青露看不得你哭。长风，这一剑是我替你娘受的。回南方去，找个爱你的姑娘，别想我。到底还瞒了多少事？长风啊，别让你娘看见我这副鬼样子，她嫌脏。让你爹来。以前我觉得它是一座翻不过去的大山，现在才发现，它不过是个把自己关在过去，连家都不敢回的可怜鬼。你来了，这酒是青露当年在国公府时最喜欢闻的味道。周承安，青露喜欢什么不需要你来告诉我。这16年，她想喝什么酒，我想尽办法也会给她买。小姨，你赢了，但我护了长风。他是个将才，他天生就该留在京城。你带他回南方，是毁了他的前途。前途？在京城当一个随时可能被你当成棋子的将军叫前途？
在南方当个自由自在、能随时在娘怀里撒娇的武士才叫前途。我是想把大将军的位置留给他。周承安，你那是想让他留下来陪你？你这个自私力的疯子！你害了三花的少女时代，现在又想偷走她的余生。我告诉你，只要我萧逸还有一口气在，你那冷冰冰的将军府，长风仪都不会踏进去。看，你的眼光真的很好。那个狗蛋，他确实比我更像一个男人。爷，回府吧，你伤还没好。回哪儿去？那府里没有灯。爷，那弩箭上的北蛮奇毒已入心脉，加上您这些年不眠不休，心力交瘁，怕是就在这3、5日了。少爷，爷让您进去，他说有些兵法上的最后一点关节要亲手交代给您。李叔，他真的快不行了吗？爷这16年全靠想念娘子那点气儿撑着，如今见到了您，这气儿也就泄了。少爷，唯独对您，他是真的掏了心窝子。长风，你记着，回了南方也别丢了这兵权。这京城是吃人的，有了这东西，哪怕你以后不当官了，也没人敢动你娘一根汗毛。别叫将军，你娘她最恨这官衔。长风，若是可以，下辈子让我去给三花当那饭馆里的伙计，洗碗扫地都成。这里有你娘当年落下的东西，我求她再去看一眼。娘，周叔叔说里面有您当年落下的东西，他求您哪怕再看一眼。我落下的？我除了这副残躯，还有什么落在那国公府？长风，你别被他骗了。三花，既然来了，就断个干净吧，我陪你进去。这是南方咱们那个小镇方圆百里的山林地契，怎么全都在你名下？他在京城算着我的年纪，买下这些东西。他甚至知道我35岁的时候，腰身会粗一寸。那堆长命锁，我以为是狗蛋哥哥在集市上买的假货，原来是他。原来他从未离开过咱们，他像个鬼魂一样，在咱们看不见的地方护了咱们16年。周承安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让我怎么恨你？你让我怎么心安理得的走？周长风骁勇善战，功在社稷，特准袭平北大将军位，赐开府仪同3子，世袭罔帝。周将军接旨吧。臣周长风叩谢圣恩。然臣自幼长于乡野，不习朝堂礼法，且家有高堂需侍奉，臣恳请陛下准臣辞去军职，解甲归田。周将军，这可是泼天的富贵，大将军临终前为你铺好了路，你疯了不成？这条路是他周承安的，不是我周长风的。我想回南方吃我娘做的腊肉。长风把印证还回去了。三花，咱们明天就能出城了。好，狗蛋哥哥，咱们带上这几箱信，去南方的海边烧了吧，让他那些没说完的话都随风去。娘，儿子不当大将军了，咱们回家开武馆。好孩子，咱们回南方，京城的雪太冷了，咱们回南方晒太阳。娘子，娘子也去了。周将军已去，
这大将军印信理回收归朝廷。周峰，你一介乡野出身，无名无分，凭什么霸占这将军府？交出虎符，滚回你的南方！李大人，大将军尸骨未寒，你就急着来抢他的东西？周承安教过我，战场上不听令者杀。这将军府的一砖一瓦都是他用血换来的，谁敢动一下试试？滚！长风，你想好了吗？是留下当你的世袭大将军，还是跟娘回南方？娘，周叔叔其实挺可怜的，他赢了一辈子，最后却只能躲在画里看你。我不想活成他那样。明天一早，咱们就走。周承安，长风要回去了，带着他的荣誉回那个你从未到过的地方。你留下的钱，我会给长风娶个好媳妇；你留下的信，我会带到海边烧了。这辈子，你护了孩子，我谢谢你。周承安，三花我会护着，下辈子做个好人，别再抢别人的未婚妻了。周将军，您真的不留下了？京城太冷，不适合我这种乡野汉子。这大将军之位，留给更想当的人吧。副将，替大将军守好边关，那是他拿命换来的平安。葛丹哥哥，回去之后，咱们在那块地洽的山脚下种一排海棠树吧。成，只要你喜欢，种满山都行。周承安，这16年的信里，你问了我无数次好不好？我现在告诉你，我很好，前所未有的好。